然首当其冲的是东部跟屏东地区，但是因为它的暴风半径相当大，几乎涵盖了半个台湾以上，所以从今天晚上到礼拜天，各地都要严防强风豪雨，尤其是花莲跟台东山区总雨量可能上看1100毫米。 台风眼清晰可见，强台天兔从卫星云图来看，结构相当扎实。7级风暴风半径长达280公里，等于涵盖超过半个台湾。因此，气象局提醒，除了彰化、南投、花莲以南是陆上警戒范围，宜兰也将降下超大豪雨，其他地区也要小心。它目前是个强烈台风，而且它整个环流结构相当完整。 甚至在外围的环流中，也会伴随局部的强降雨以及强阵风。气象局预测，天兔的暴风圈入夜以后就会接触东部陆地，中心还是不排除登陆。而根据匍匐风级，10级以上的强风就会拔起路树。明天绿岛兰屿最大阵风将超过17级，恒春半岛及台东也有16级，屏东14，花莲12，嘉义以南甚至连台北都会因为地形出现10级强风。 降雨方面，入夜以后，恒春半岛东部及北部雨势就会变大。周六清晨向西扩展，到了周六下午还会扩及全台。宜兰、花莲、台东、恒春半岛这些地方，还有高雄、屏东山区和南投山区是超大豪雨可能出现的地方哦。 总雨量预估，花莲、台东山区将上看1100毫米，恒春半岛1000，宜兰、屏东山区也有900，其次是高雄以及南投山区，西半部从台南到新北市山区也可能有500毫米，台北300。气象局特别提醒，现在又适逢大潮，沿海地区也要小心海水倒灌。记者林哲武、彭耀祖台北报道。